观看奇思妙想频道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。这一期视频我们讲一下空调系统铜管焊接的问题，也就是我们俗称的铜焊。铜焊对于焊接空调系统、水暖系统以及家电系统，它都是一样的，它的原理和操作方法都是一样的，只是在空调系统当中对铜管焊接的要求更高一些。在市场上如何选择铜焊的设备和焊条，会给初学者造成很多的困惑，因为选项太多。所以说这期视频我给大家讲一下有关铜焊的设备、铜焊的焊条以及他们的要求，通过现场演示让大家了解铜焊基本的设备配置、安全注意事项和基本的操作方法。铜焊是一个操作性很强的工作，只有经过反复练习才能掌握这一个基本技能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请订阅我的频道奇思妙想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任何一期新的视频。焊接分为4类，第一个是电焊，如图一所示，它是通过大电流来进行加热电焊条，它有焊枪、电焊条，焊接时电焊条融化并融化被焊接物附近，所以说它的焊接特点如图2所示，它的焊点是一个混合物，既有被融化的被焊物，也有我们焊条的融化物。第二个是气焊，它的温度相对电焊要低，它如图3和图4所示，它也有一个焊枪和一个焊条。它的基本设备如图4所示，一个是燃气罐，内装有乙炔气，目前也有其他的燃气，还有一个氧气罐，是增加乙炔燃烧的力度，也就是增加火焰的温度。气焊与电焊一样，也要融化被焊接物。气焊和电焊在英文当中统称为 welding。 第3种是铜焊，如图5所示，铜焊所用设备与气焊所用设备完全相同，只是有的情况下不加氧气瓶而已。铜焊和气焊一个区别就是被焊接物不被融化，焊点上的结合物只是由焊条融化之后生成的化合物。铜焊的温度一般在800摄氏度左右，由于它跟气焊的设备完全相同，我们只是操作上比较快，因此在没达到被焊接物融化之前已经操作完毕，所以说被焊接物不被融化。如图6所示，铜焊英文名称叫 braze。 第4个是锡焊，如图7所示，它是用电烙铁，也就是用加热电阻丝的方法，是电烙铁加热，通过融化焊丝来进行焊接。它的焊接机理同铜焊相同，就是被焊接物不被融化。锡焊的温度更低。锡焊和铜焊在英文中统称为 soldering。 目前在市场上用于铜焊的气体有3种，第一种是乙炔，英文叫 acetylene， 它如图1所示，是罐装的。这种气体它的价格比较高，燃烧气焰的温度比较高。第2种是丙烷，是 propane 英文，它如图2、图3和图4所示，这种气体价格比较低廉，但是燃烧气焰的温度比较低。第3种是 MAPP， 它是乙炔、丙烷和丙烯的混合体，燃烧温度介于乙炔和丙烷之间。第4个就是氧气，氧气是与乙炔、丙烷和 MAPP 共同使用，可以增加燃烧火焰的温度。丙烷与氧气的结合如图7所示，它的英文叫 oxypropane。 同样，乙炔与氧气也结合如图8所示，它是英文叫 oxyacetylene。 第7个
就是 MAPP 跟氧气的结合，如图9的2个罐所示。不同气体它火焰的温度是不同的，这里只是让大家有一个概念，哪一个气体它的燃值比较高，也就是火焰温度比较高，另外一个它的燃烧温度大概是多少。第一个是乙炔，它是2550摄氏度，在常用的几种气体当中它是最高的。第二个是丙烷，是1980度。第三个 MAPP 是2054度。如果这3种气体与氧气混合，它的火焰的温度会上升很多。比如说丙烷和氧气结合是2800摄氏度，增加了将近900摄氏度。乙炔和氧气结合是3200摄氏度。MPP 和氧气结合是2927摄氏度。常用的被焊接物的它的熔点，第一个钢是1500摄氏度，黄铜是930摄氏度，青铜是950摄氏度。由于黄铜和青铜它都是合金，所以说它的成分不一样，它的熔点的温度有很大的差异。铜是1084度，铝是660度，锡是450度。在焊接当中常用的铜焊的焊条，比如说在空调当中是用 Seal Fos 15，它的熔点是650摄氏度。通常我们用于电路板焊接的焊锡，它的熔点只是180摄氏度。大家可以看到铜焊和我们的锡焊它的温度差别很大。对于焊条来讲，不同的焊条它的熔点温度差别很大。用铜焊焊接铜管时，它的焊接温度一般在635至745度之间。也就是说，当加热之后铜管变颜色，如我们图1所示的这种颜色时，就是635度摄氏度时，就要把焊条放上，然后它融化。一般最高温度在745度时，就将火焰移去。在焊接操作时，我们希望被焊物能很快升温，这样可以很快结束焊接，传递到其他处的热量就会减少。比如说在我们空调焊接service valve 附近的铜管时，也就是接口阀附近的铜管时，焊接要快，因为焊接慢，热量传递到接口阀时，当使其温度过高时，就会将其中的橡胶密封圈烧坏。这也是乙炔气在 HVAC 当中被普遍欢迎的原因。铜焊所用焊枪有3种形式，一种是便携式焊枪，如图1所示，焊枪与燃气罐直接连接，使用时只要将点火按钮旋到 on 的位置，按动点火按钮并保持，就可以喷出火焰。松开点火按钮，火焰就熄灭。点火是自动的，燃气点着之后，要使这个燃气继续保持，只要按动锁定按钮，燃气就会持续燃烧。若要想燃气熄灭，再按一下锁定按钮，操作非常简单。这种焊枪使用方便，而且在 Home Depot、Lowe's 等商店都可以直接买到。它的缺点就是燃气罐所装燃气很少。第二种是单一气体的焊枪，如图2所示，这是一种比较专业的焊枪，它有4个部分组成，一个是压力表接头端，第二个是连接管，第三个是焊枪的把手，第4个是焊枪头。在压力表的连接端，一端连接燃气罐，一端跟连接管相连。在这个压力表上，一个表可以测量压力罐的压力，另外一个表就是焊枪压力表，用于指示提供给焊枪的压力。其压力通过压力调节旋钮来调整，通常为3到5个 psi/g。 压力表的连接口与焊枪把手之间通过连接管
来连接。焊枪把手上有一个进气量的调节旋钮，用来调节喷火的气的多少。焊枪把手和焊枪头进行连接。根据不同的使用用途，焊枪有多种，有粗有细。当需要高温度时，我们用粗的焊枪头；焊接温度不太高的情况下，可以用小的焊枪头。当需要焊接温度较高时，需要加氧气罐。加氧气罐之后，焊枪是有2个进口，一个是燃气的进口，一个是氧气的进口。其他配置如图3所示。铜焊时都要使用焊条，焊条分为2类，一类是焊接时不需要加焊条膏的，一类是焊接时需要加焊贴膏的。我们挑选焊条时主要考虑2点，一个是它的焊接的温度，另一个是它的适用的被焊接材料。在焊接空调铜管时所用的焊条一般用 CIL-FOS-15， 如图1所示。这种焊条它的含银量比较高，价格比较高，但是焊接时流动性好，焊接的温度较低，对焊接技术的要求不是很高。这种焊条可以直接用于焊接，不需要外加焊接膏。如果你对焊条的价格敏感，可以选择 CIL-FOS-5 或者 CIL-FOS-10。这2种焊条焊接的质量与 CIL-FOS-15 没有明显差别。当使用原材料如黄铜和铝作为焊条时，一般需要加焊条膏。焊条膏的选择也是根据焊接的温度和其适用的范围。图2就是一种常用的焊条膏。当焊条材料和被焊接材料相同或者是相近时，可以不用焊条膏。焊条膏的作用就是增加流动性和易焊性，这个跟我们锡焊当中所用的松香是一样的道理。如果我们使用铜焊不是太多时，我们配置设备时考虑2点，一个是应用范围要广，可以用于我们空调、冰箱、家电、水暖等；第二个是价格要适中，在常用的家庭当中一般是用图1所示的这种便携式的铜焊方式。第二种是单一气体的铜焊方式，如图2所示，用 propane 也就是丙烷的这种方式。采用图3这种焊条，这种焊条不需要焊条膏，焊接温度也比较适中，应用范围也比较广。下面到现场看一下，利用 propane 也就是丙烷的这种铜焊方式，我再演示一下如何焊接，让大家对铜焊这种方式有一个基本的了解。